因若家己是有一個查甫人走去警察局，講伊身體無爽快，需要送病院。毋過說後來報案的民眾認出來，講這個人就是頭拄弄到車了後人講的嫌犯。警察佇伊的身軀頂敲到毒品，嘛驗出毒品的反應，當場就把人抓起來。是他啦，是我啦，太保守來了，我啦，叫水上的來呀。互警方壓制佇咧塗骹，也是不斷佇咧化休。找了暗時，這個查甫人家己來到水上分局，講身體無爽快，希望警察鬥相共送伊去病院。後壁對伊入來的民眾煞質疑伊拄仔調樹倒影，互掠包的查甫人情緒失控，當場甲民眾起冤家，落尾才互警方來壓制。他沒有，他完全沒踩剎車的。哦。蹦蹦蹦一路撞過去。對啊，好像有2個受傷的吧，有叫救護車送走了。那你當時有看到了哈？有啊，他很快就過去了。原來這個42歲查甫人到分局進前，已經佇水上的街仔路賽車連續弄4台汽車甲2台機車，伊閣賽車去到水上分局，希望警察協助伊送病院。結果去互來報案的民眾直接指認調樹倒影，閣互警方為身軀頂來敲着毒品加皮包。有民眾呢來指認他涉嫌肇事逃逸，雙方發生口角衝突，經警方強勢的制止跟隔離之後，隨後在他的身上發現有毒品咖啡包，並且依法逮捕。後續呢，脫衣快篩呢也呈現陽性反應，全案依毒駕騎毒品罪移送法辦。水上分局表示，這個查甫人最後佇警方的介護之下送去到病院，經過完整的檢驗嘛，確定有食2支毒品安非他命，專案以極度賽車留停偵辦。調查了後，嘛用毒品危害防制條例甲公共危險罪移送家己地檢署。記者林慧婷，家己報道。